手机大小的迷你小行李箱啊，可以带手提，也可以拉。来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啊，里面出现一个小法宝，全方位带折叠的，折叠给它展开，看下这个图传画面啊，非常的清晰，安全施工啊，晃一晃一点不会卡的啊。来，给你们操作一个啊，一键起飞，气压定高，稳定悬停，特技空翻，再来一个。